这个地名呢，其实也不是自古以来就有，应该是没有超过40年。它是在云林跟嘉义的海边交界的地方，它的旁边就是一条云林跟嘉义分界的河流，叫做北港溪。那这个北港溪呢，其实又是古时候100年前呢浊水溪泛滥的时候那个最南边的出口。照我们现在人的感觉，它离浊水溪已经非常非常遥远了。鳌骨湿地算是鳌骨农场或者是农庄。刚刚讲说为什么这个地名以前没有存在，那其实它是一个海埔新生地，那是后来政府在民国50年代的时候需要一些开发，然后需要土地来生产更多的粮食，那这里花了快10年的时间，结果开发完了才发现不适合做农场，只能看着它自己长它自己会长的东西。这个描述非常的有趣哈。但是到底为什么现在大家这么夯想要去鳌骨湿地？鳌骨湿地它是在一场台风之后才变出来的啊，那个台风很有名，叫做韦恩。那这个台风之后呢，这块海埔地事实上它的堤防就破了，海水就进来，然后最后把堤防修回去的时候，海水就退了，它就留在里面，所以现在看到的那些湿的，其实有相当程度上是海水留下来的痕迹。可是呢，在那段时间，不是只有人发现，其实我们是一些从北方来的那些候鸟先发现的。那根据统计，一年啊，你可以发现上百种甚至超过200种的候鸟，而且很多是没看过的鸟。很奇怪的是，为什么这些鸟都会飞到这个地方来？它有很多，讲白话一点呢，就是很多像老鼠这些哺乳类的小型的动物，所以它又吸引了另外一些动物呢，用这些当食物的生物来。蛇是非常非常普遍，所以很多人不敢进去草丛。但是还有一种更特别的，我们叫猛禽，就是通常我们讲的鹰啦。台湾看得到的，所有找得到的猛禽呢，有2/5，甚至有人说1半，单单就在这一块鳌骨湿地就可以看得到。在这边的鸟多到它排泄物呢，可以让你看起来好像那个雪景一样，它够远了啊！你只要站在你的位置，然后用一个比较好的镜头去拍啊，你就看到很多人呢，因为去了1次2次，然后开始买更高级的照相器材，因为他想要拍到更多眼睛看得到可是拍不出来的画面。而且一年四季呢有不同的风貌，在7月份那边水多，可是鸟比较少。如果你用镜头，人家都以为那是海。我曾经看过有朋友就是去那里拍婚纱，很特别，拍出来美美的新娘。然后刚刚尤伯还讲到说有那个枯枝，有没有？对，新娘又美，但是又配上一个枯枝，你知道那个有多么的文青吗？是的，非常的赞。差不多有20年的时间，其实这块土地呢，成为台湾一个非常非常典型的保育跟开发2种声音呢互相抗衡，然后竞争的非常非常真实的战场。那在当时我们就理解到，要解决这种保育跟开发的争议，绝对不是哪一边声音大，或者说哪一边的力量大把对方推倒，而是要找到最后2边都发现他们有共同的价值，可以一起往前走的一条路。所以我们就决定以这个地方成为我们实践，让更多公众大家一起来参与，然后一起来思考，然后一起摸索，找出一条新的路的一个案例的开始。所以就成为我们刚刚提到公众参与的案例的一个滥觞。现在鳌骨就成为这样的一个范例。